大家好，欢迎收看这一期的百问百答，这是一期你来提问，我们来回答的栏目。那么这个星期呢，我们又收到了2个网友给我们提出的问题。首先第一个问题是一个导购类的，这位网友问呢，哈弗 H6 1.5T 自动豪华型和现代 iX35 2.0升自动两驱智勇畅享版这2个车性价比哪个高，我应该选哪个？那我们拿着这2台车，我们去做了一下这个小的调查。那我们发现啊，这2款车呢，价格都是在14万左右。那么其中哈弗 H6 是13万5，iX35 呢是14万。首先价格上，哈弗就比这个 iX35 便宜了5000块钱。那我们再比较一下这2个车有什么区别，你买到的东西差多少呢？首先呢，我们看一下这2台车搭载的发动机。H6 呢搭载是一个 1.5T 涡轮增压发动机，而 iX35 呢则是一个比较老式的，所谓老式就是说这个形式上比较老的2.0升4缸自然吸气发动机。那我们看一下它们的动力输出，哈弗169马力，而 iX35 160，实际差的不是很多差不多。但是扭矩上哈弗 H6 就领先好多了，285牛米对上193牛米。实际上呢，在城市的驾驶中呢，尤其是低转的情况，或者说你比较浅的油门的情况，可能说扭矩对你的驾驶质感的影响还是会更多一点的。所以说我相信呢，哈弗 H6 在城市里开起来，你会觉得比 iX35 有劲儿的多啊。首先呢，动力上 H6 就胜出了。其次呢，我们看一下配置上的区别在哪里。说到配置，自主品牌的优势就出来了，尤其是在同价位的情况下。我们看一下，我就说 H6 比 iX35 多哪些配置啊？实用性上的配置，全景摄像头、定速巡航、自动启停、座椅摇脱、第2排的座椅调节、导航以及自动空调。掰着手指头数一数，7、8个、6、7个吧，哇塞，这个可不是一点点的差距啊。那我们再看有一些不是那么实用的虚头巴脑的配置啊 ，H6 比这个 iX35 多出来自动泊车，车内的氛围灯以及换挡拨片。虽然说你这个可能这3个配置或者功能在日常行车使用，或者说给你生活带来的便利以及意义不是特别的大，但是说有肯定胜过没有了。所以说呢，我个人认为在这2方面比较下来，H6 的性价比是远远要高出iX35 的性价比的。那我们其实看这个答案已经很明确了，但是这位网友提出来这个问题，为什么他在纸面上一个很明白的事儿他会来问呢？那我觉得可能是网友他可能认为，哎呀 iX35 它是现代，它是合资品牌，是不是在品牌价值上会比哈弗高出那么一点点呢？我觉得大家在选车的时候不要对品牌那么看重，有的时候呢还是要根据自己的实用、自己需要的用途和需求来去更加具体的、细节的去选择你需要的车型。这样呢更加客观，对你的好处也更加多一点。好，我们第2个问题呢是偏向一个更实用的用车角度的问题。这位网友问，空调的这个外循环和内循环到底怎么用，有什么区别？其实呢，跟大家说一个实话，我也是在近2年才知道内循环的真正的作用是什么的。我直接跟大家说答案：内循环，第一，在外面有非常污染的空气或者有很严重的味道的时候，你把它切成内循环；第二，你在炎热的夏天，你想让这个车的温度迅速降下来，你可以把它拨成内循环，让这个冷空气呢，不要从外面抽热空气进来，让冷空气在车内不断的重复的制冷，这样呢可以让车的温度迅速下来。那么我看到生活中有好多人对这个内循环外循环有一些误区为大家做一个解释。有很多人呢一上车就把它拨成内循环，然后不管是自己开10分钟、20分钟还是开1个小时，他一直是用内循环的。其实呢这种情况或者这种做法是不太科学也不太好的。大家可能认为现在外面雾霾非常严重，或者说外面这个在车多的地方尾气污染比较严重，所以说我要拨成内循环来减少外面的废气进来或者味道进来。其实呢，我认为更优化的解决方案是买好一点的空调滤芯，或者说勤更换你的空调滤芯，让空调滤芯去过滤外面的灰尘 PM2.5 说中了灰尘可能一些异味，过滤异味。这个作用或者说这个做法是更科学的，
因为你如果一直使用车内循环，你车内的氧气随着你的呼吸氧含量会降低，这个可能是经常会被大家忽视的一个点。那么你车里氧含量降低呢，其实第一会影响你的这个人对交通的判断，你的反应可能会相对的慢一点。其次呢，你会犯困，你会觉得不舒服。而且呢，有的时候在人多的情况下，车里坐4、5个人的情况下，会增加晕车的可能性。这个可能是大家在日常生活中不会注意到的。所以说呢，那如果要问我车的空调的内循环、外循环怎么用，我认为是这样啊。如果是在很炎热的天气啊，你可以在上车之前先把门窗打开，让车内外形成一个对流，让车内的高温散去之后，然后把车开起来。大概在前5分钟或者5到10分钟的时候，你用内循环是没有问题的。这个时候你车的温度应该就迅速的可以降下来了。这个时候你一定要记得把这个循环模式变成外循环，让车外的新鲜空气可以进来。这样呢，其实我认为是一个更好的使用的方法。当然了，要记得勤换你的空调滤芯呢。好，这就是这一期百问百答的全部内容，谢谢大家的观看。那也欢迎大家在我们的文章下面以及公众号给我们留言，提出你想知道的问题，我们在甄选之后呢，会为大家一一解答。谢谢大家。